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1月18日互为肢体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罗马书12章4到5节。正如我们一个身子上有好些肢体，肢体也不都是一样的用处。我们这许多人在基督里成为一身，互相联络做肢体，也是如此。神的儿女不管何族何裔，既已受洗归入基督，在基督里就同属一个身子，互为肢体了。身子里的肢体各有功用，有人当眼睛，有人当鼻子，有人当耳朵，有人当嘴巴，有人当双手，有人当双脚。所有肢体一样重要，一样被主人看重，而且缺一不可。不管少了哪个肢体，都会让身子受亏损。眼睛虽是灵魂之窗，特别美丽，好似身子中最重要的肢体，但如果人人都想当眼睛，哪有鼻子可以呼吸，哪有耳朵可以闻声，哪有嘴巴可以讲话吃东西，哪有双手可以做事，哪有双脚可以行走。所以保罗才劝勉大家，若全身是眼，从哪里听声呢？若全身是耳，从哪里闻味呢？但如今神随自己的意思，把肢体俱各安排在身上了。肢体之间要彼此照顾，互相爱惜，大家才能同蒙好处。如果肢体之间互相敌对，彼此攻击，那么身子必定无法运作。因为眼不能对手说我用不着你，头也不能对脚说我用不着你。不但如此，身上肢体人以为软弱的，更是不可少的。身上肢体我们看为不体面的，越发给它加上体面；不俊美的，越发得着俊美。就像双脚长相平凡，只会走路，又容易发臭，好似不体面的肢体，相较于清秀的眼睛，不吸引人多了。但如果其他肢体不看重它，任它自生自灭，有一天双脚瘸了，再也不能走路了，所有肢体都要同受损害。所以教会里，我们觉得外在与灵性不体面的同灵，更要越发给它加上体面；不俊美的，越发让它得着俊美。大家若能这样行，就真是一间充满爱的教会了。若一个肢体受苦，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受苦；若一个肢体得荣耀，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快乐。我们既互为肢体，有同灵受苦，就好似自己受苦一样关心他；有同灵得荣耀，就好像自己得荣耀一样一同快乐。千万不要嫉妒纷争，反要彼此打气，互相扶持，让身子大大得荣耀。